好，所以在这边呢，我特别要再重复一次。通常我们大家在课程进行的时候，我一直强调说定义很重要，所以通常，每一个单元它都有一些很重要的定义。从定义出发，你就会有一些很基本的定理。这些定理当然也就是来帮你去了解，更帮你了解这个定义。那么另外，像第四章就有更多的，尤其是它有一些跟这个概念相关的定理，它其实或者是性质，我不要说定理好了，它其实不见得是在书本文里头，在那个 text 里头去叙述，它反而是放在习题里头。我举一个例子，譬如说 uniform continuous，OK，你知道它的定义，OK，我们在黑板上也看过一些 examples，OK，那么你也有一些很重要的定理，最重要的定理是包括什么？If a function is continuous on a compact set, then it's uniform continuous。所以这是一个判别 uniform continuous 的一个充分的条件，OK。那么你们事实上在习题里头也有一些其他的必要条件。OK，那这些都是帮你判别一个函数它是不是 uniform continuous，或者是 uniform continuous function 它到底有哪一些重要相关的性质。OK，好，我们回忆一下，当然这个大概是一个礼拜前的事情了。OK，上次我们谈到最后一个定理，叫 Dabbogh theorem。Dabbogh theorem 是告诉你有关于一个函数，一个 differentiable function。OK，它的一些性质。那么它是在讲什么？如果 f 是一个 real differentiable function，这地方我说 on an open interval，我通常会习惯把 differentiability 这件事情定义在 open interval 上面，所以那个极限我 actually 可以考虑的是两边的极限，而不是考虑单边的极限。OK，那么假设 A、B 这两个点呢，都是这个 interval 里头的点，OK，那我考虑 A、B 这个 B 区间。假设在 A 这个点和在 B 这个点的微分是不相等的，那么任何介于这两个实数中间的值呢，这个 f prime 都可以取到，这就是所谓的 Dabbogh theorem。OK。所以它必须要有所谓的中间值性质，这个讲的不是 f，是 f prime。OK，f 是可为，它当然连续，所以 f 本身一定有中间值性质。OK，好，可是这边讲的是不是 f，是 f prime 需要满足中间值性质。OK，所以这个 Dabbogh theorem actually says the derivative of a real differentiable function has the intermediate value property. That means if you take two values, the derivative of a function takes on the value f prime of a, f prime of b. If f prime of a does not equal to f prime of b, then f prime will take on all the values between f prime of a and f prime of b. All right? Okay. Here, of course, if f is differentiable, then f is continuous. So the function f itself, of course, has intermediate value property. But the Dabbogh theorem says the property is not on f, it's on f prime. Okay? The derivative of a function which may not be continuous will still have the intermediate value property. Okay? F prime 可能是不连续的哦。Okay? 好，所以这个地方我们要特别注意。所以事实上他在说什么？F prime 如果它作用在一个 interval 上面，那么它的 image, the image of the derivative is still an interval. Okay? 所以这地方很清楚的，如果大家要晓得这些定理怎么样 apply，我们举下面一个例子，Okay? Suppose we define a function f of x. The function will take some value 1 when x greater or equal to 0.
And f of x will be equal to 0 if x is less than 0. OK, 所以大于0的地方全部都是一，小于0的地方是0。那么当然你可以从它的直喻去看 The image has only two points, 0和1, 0 and 1. It's not an interval. So of course, this function would not be the derivative of another function. 所以告诉我说它不可能存在任何一个可微分的函数，使得这个函数的 derivative 会等于 f of x。OK， 所以上次我们也提到这件事情，它提供你的一个方法去检测 f prime of x 等于 f of x 这样子的微分方程式 differential equation 有没有解 ？Does the differential equation f prime of x equal to f of x has solution？ OK， if the functions f of x small f does not have intermediate value property, then this differential equation does not have solutions. OK， 所以它告诉你一个条件，就是说，如果这个微分方程式要有解，它有一个必要的条件是什么 ？f 小的 f 一定要有中间值性质。OK， 当然。接下来另外一边的问题就是说，那好，你告诉我它一定要有这样的性质，那么它有中间值性质是不是一定有解？这当然不一定。 OK， 什么样子的 f 才会有解，这个我们后面会再谈。事实上大家都学过微积分，微积分基本定理告诉你什么时候有解啊？ f 是连续的时候是一定有解的。 Alright， OK，那么中间有一块灰灰的，连续到中间值性质这一块的东西，那到底是什么 ？Alright， 好。那么从这个定理，我们马上有一个 corollary。假设 f 是一个 differentiable function， an open interval I，then f prime cannot have any simple discontinuity on I。OK， 刚刚我们描述了 f prime。Okay, 它一定要满足中间值性质。这地方我们也特别强调 f prime 可能不是一个连续函数。Okay, 那它的不连续性到底是什么样子的？前面我们有提过 The discontinuity of a function you can divide it to three kinds， 有三种，对不对？第一种是什么？左极限和右极限其中一个不存在。Okay, the discontinuity. The first kind is the left limit and the right limit. One of it does not exist. 第二种是什么？ Both the left limit and the right limit exist, but not equal. 它们不相等，左极限不等于右极限的情况。第三种是什么？左极限等于右极限，可是不等于函数值。The third kind is the left limit equal to the right limit.But not equal to the value of the function at the point. Okay, 那么这边他告诉你说什么 ？The derivative of a function cannot have any simple discontinuity. That means when we say simple discontinuity, means that the left limit and the right limit both exist. Okay, 所以这种情形是不行的。所以他如果 f prime 如果有一个不可不连续的地方，在那个点呢，它要不左极限，要不然右极限，其中一个极限一定不存在。OK， 它是第二类的不连续点。好，我们看一下为什么。那么我们这边呢，它要谈的当然是 f prime， 所以我就令 g 等于 f prime， 所以我不必每次都写 prime。OK， 好，我们刚刚讲过，它有分三类，事实上。我们这样去看这个问题，所以大家看一个问题的时候，可能你要反复的从正面和反面去看 ，OK？ 所以 f is continuous at x equal to c means what？ Means the right limit at c and the left limit at c。Equals to the value of the function at C. Okay.
所以告诉我说 then f is not continuous应该是什么样的？你这边有两个 equality， 对吧 ？Continuous， then both equality holds。如果它不是 continuous， not continuous means what？ At least one of the equality does not hold。OK， 所以这地方会告诉我说 ，either。所以它的左极限，或者是左极限不等于函数的值，或者是右极限不等于函数的值 ，OK？ 好，因为如果这两个都成立的时候，这两个都不成立的时候，那么这三个就相等了嘛 ？OK？All right， 好，那么所以我们看这个问题的时候，因为我现在要假设的是什么？它不可能有任何的第一类的不连续的点，对吧？所以当然，它的命题本身是一个什么？它不会有任何 simple discontinuity， 它是一个否定的句子。那我们说过，这样子的叙述呢，通常我会尝试的去看它的 negation， 因为它本身是一个否定的叙述。OK， 所以当然我在证明的时候，我如果假设这个 f plum 呢有一个 simple discontinuity at c。那么当然，你马上的结论是它的左极限和右极限都要相等。OK， 好，左极限都要和右极限都要存在。可是呢，这其中一个等一个不等式要成立，就是说，要不然 c 左极限要不等于 f 这个函数值，要不然右极限要不等于函数值。OK， 好，当然我们在做这个问题的时候，其实处理的状况都是一样的。所以事实上不是一般性，我们可以假设什么 ？May assume 这个就好了。对，你要用另外一个也可以。OK， 那么这两个值不相等，要不然这个比较大，要不然这个比较大 ，either one。所以事实上，我们不只可以假设。他们不相等，我甚至可以假设其中一个比较大。OK， all right， 所以我现在就只考虑这样子的 case。So this the C， 所以 C plus means you approach C from the right hand side。OK， 所以现在告诉你说你的函数值。sorry， 应该画大一点。你的函数值在这里 ，so this is f of c。However， the right limit is greater than f of c。OK， 从这个图上，当然大家很清楚的是，我怎么去用刚刚的 double theorem， 我需要找一个 b 区间，对吧？所以我现在这个 b 区间取的是什么？somehow 从这里看，我大概要取一个 B 区间像这样子 ，right？ 不要忘了，我需要用刚刚我得到的那个 double theorem 那个 f plum 的一个性质，就是它必须要满足中间值性质，对吧？所以我从这个图上看起来很清楚，这边所有假设这个是其中一个 lambda 好了 ，OK， 这边的值都取不到 ，OK， 所以。Let lambda be a number between f of c and f and the right-hand limit of c. Okay. 照我们原来极限的定义，即使是右极限，右极限是告诉你什么？这个函数的值
要有多靠近就有多靠近你的右极限，这个是你的 FC plus。 当你的点够靠近 C 而且大于 C 的时候， alright。 所以前面事实上我们证过一个定理，我们有没有证过忘掉 anyway， 我们应该知道这件事情，就是说如果一个函数它的极限是正的时候，那么你可以找到一个 delimited neighborhood， 是在那个 neighborhood 里头的点呢，它不但全部都会是正的，它应该要跟零是有一个距离的。OK， 好，那么这个地方呢，事实上，我在这里头我可以看到的事情是 ，then 我会存在一个 delta 大于零 ，such that 你的 f of x 都会比 lambda 来的大。记住 lambda 是一个比 f of c plus 来的小的数嘛。OK， 所以你现在 f of c 在这边，你现在看，这是 lambda， 所以你把这个取成你的 epsilon。Alright， 所以告诉我说，如果你把 epsilon 取成 f of c plus minus lambda， then by the definition of right hand limit， 你应该会存在一个 delta 大于零，所以你这边应该有一个 delta， 这是你的 delta， 所以 here 这是 c plus delta， 所以所有的点，所有 all the x greater than c and less than c plus delta will be what greater than lambda and less than this is what f of c plus epsilon， OK， but at least 在这里头的点呢，它的函数值一定会比 lambda 来的大， OK， 所以 by picking epsilon equal to fc plus minus lambda， you will find a delta， 你可以找一个 delta such that f of x will be greater than lambda for all x 属于 c 到 c plus delta。你可以保证这件事情，就像我们图画的这件事情，我画的这个图只是一个图，那是不是所有的情况都像这里？你要 argue 哦。OK， 好，所以在这地方，你说图上不是就很清楚吗？这个图只画了一个 case， 你不能用图说看图就知道哈，不可以哈，所以你还是要确定这件事。所以从这件事，因为这地方 还是有可能它会上上下下，对吧 ？OK， 好，所以这个图是一个非常好的状况，它有可能这样子上上下下、上上下下，可是 eventually 它应该要回到这里。Right， 好，所以这边你可以找到一个 delta， 使得 f of x 会大于 delta for all x 属于 c 和 c plus delta 这个 open interval。OK， 所以这样就很清楚啦。我现在就考虑这个 interval， consider f 呢，我可以把它限制在 c 到 c plus f delta 这个区间里头嘛。OK， 然后这样子的话，我就很清楚。OK， 这地方有一个 fatal error， 我这边一直用 f 哈，应该用 g 吧，对吧？因为我讲的是 f plus， 不没什么太大关系。OK， 这地方 let g equal to f plus。事实上，我应该考虑的是 g 嘛。我事实上要看的函数不是 f， 是 f 的微分是 g， g equal to f plus， right？ 那么我们要证明什么？这个函数 g 呢，
它不可能有任何第一类的，就是 simple 的 discontinuity， 就是说这一类的函数它在不连续的点，它一定是什么左极限等于右极限，要把左极限和右极限都存在，可是不连续的状况。OK， 所以我们一开始的假设是，假设在 C 这个点呢，它有一个不连续性，不连续点，它有一个 discontinuity， 而且呢，这个 discontinuity 它一定是什么？是第一类的，也就是左极限等于右极限的。我用反证法 ，right？ 所以这两个其中一个要成立。那么我就假设第一这一类的成立 ，OK， 它的右极限不等于函数值。既然不相等，我可以假设其中一个比较大，我就假设它的右极限比较大的情形 ，OK。好，如果它比较小，你就加一个负号就是，没什么 太大差别。OK， 所以对于这个函数而言，我看得很清楚，因为对于 g of c， 它在 c 的取值是比 lambda 来的小的。然后你的 g of c plus， 你现在取的这个点呢，我刚刚讲说这个东西对于这个开区间都会对，所以你没有办法取到右端点，对不对？可是你至少可以把它再缩一点点，所以这地方我可能让它取在二分之 delta。为什么我要把它再往里头缩？是因为我要 apply Dabbouk theorem。OK， 那这边我取的是开区间，表示我没有办法取到右端点嘛，所以你就要稍微做一下 modification， 让它再缩进来一点点，我就取在更里头这一块就是。OK， 所以这样一来的话，我知道这里头所有的点它都比 lambda 大嘛。OK， 所以我知道 g of c plus 二分之 delta 会比 lambda 来的大，那么 lambda 又比 g of c 来的大。所以这两个值是取到的，对吧？可是 however and g of x 都会比 lambda 来的大，因为 actually 是大于 lambda 的 for all x 属于 c 到 c plus delta over 2。 而在整个区间里头，所有的值照我刚刚的选取方式都比 lambda 来的大，它当然不能取到 lambda。 OK， 所以就告诉我说这个函数 g， 我把它限制在这一块的地方的时候，中间的值它都取不到。事实上，我只要有一个值取不到就好了。可是这边其实是告诉我说它都取不到，所以这边我就得到矛盾。这个跟谁矛盾 ？Dabbouk theorem 矛盾。Right。这边有问题，看得到吗？这边可以吗？哈，这两个值，而且 g of x 都会比 lambda 来的大，所以不等于 lambda for all x 属于 c 到 c plus delta over 2。Right， 好，所以这个定理告诉我说 ，f plum 它的不连续性一定是第二类的，就是左极限或者右极限不存在的那一种。OK， 好，那么上次后来我们也谈了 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 告诉我什么？通常我们在微积分的时候，大家会看到所谓的 Lagrange 这个 mean value theorem， 我们叫做 Lagrange mean value theorem， 或者一般来讲，我们称的 mean value theorem 就是这个。那么事实上 ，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 是一次考虑两个函数 f 和 g， 它是 continuous on the closed interval a b。And differentiable in the open interval AB, then
你在 AB 中间这个开区间里头可以找到一点 C， 使得什么这件事情要成立。Alright， 所以当然，如果你有另外一个写法，就是说，事实上，如果 g plum of c 不等于0的时候，你事实上是可以把它写成除式 ，OK， 也就是你把这个除过来，这个除过去，你可以把它写成这个样子的东西。所以，对于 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 如果我假设 g plum of x 都不等于0 for all x 属于 a b， then 我可以把它写成一个除法的形式，就是 f of b minus a 除上 g of b minus g of a equal to f plum of c 除上 g plum of c。Right， OK， 这地方因为你要除，这个我们上次已经谈过了，好，那么这边我们要特别再强调一点的是，当然你可以 apply Lagrange mean value theorem twice separately， OK， 去得到这件事情， Right。因为事实上，我们可以看一下，你这边把它除上 b minus a， 这边也除上 b minus a。如果你 apply mean value theorem to f， 你这边是不是可以找到一个点 c 1 ？OK， 使得这个会等于它。同样的道理，这个东西呢也会。也会找到另外一个点 C2， 使得这个 quotient 会等于它。OK， 那你把这个消掉，你两边乘开，这就是我们上面写的，你会存在 C1 和 C2， 使得这个式子会成立。OK， 好，可是你绝对没有办法直接从 Lagrange mean value theorem 去得到这个 C1 和 C2， 你可以把它取成一样的。所以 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 它非常重要的 whole point 是什么？ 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 guarantees that we can pick C1 equal to C2， pick the same C here。 可是又有一个很吊诡的地方，下面这个例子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说好， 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 告诉我会存在一个 C 在 AB 里头，使得这个等式会对，对吧？这是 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可是呢，事实上，你可能找不到任何的 C 在 AB 这个开区间里头，使得 f of b 减掉 f of a 会等于 f plum of c 乘上 b 减 a，g of b 减掉 g of a 会等于 g plum of c 减 a。就是说，你没有办法找到一个 C 是同时那个 mean value theorem 对于 f 和 g 来讲是同时成立的。OK， 也就是说这两个 C 的选取完全是没有关系的，就是说你 apply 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 得到的 C1 C2 和你这个Lagrange mean value theorem 去得到的 C1 C2 跟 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 选出来这个单一的 C， 这个选取这是没有什么关系的。 OK， 虽然两个 mean value theorem 都 guarantee 这些点的存在，可这三个点的关系是不晓得，我们完全不知道他们之间的关系是什么样子的。OK， 也就是说，你 apply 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 所得到的那个点 C， 不见得是满足 mean value theorem 对于 f 和 g 分别满足 mean value theorem 那个选出来的那个点。OK， 大家可以考虑这个简单的例子，你考虑 f of x 等于 x 平方 ，g of x。会等于 x 三次方这样子的例子去检验一下就很清楚，你这边选到的 C 没有办法去满足这两个式子。 OK， alright， 好，那么接下来我们今天
要看一下这个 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 的一些 application。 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 当初我想一开始直觉的来讲 mean value theorem 是比较直观的东西，你可以从它的几何意义上面可以看得出来。可是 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 它本身是一个比较 technical 的结论，这个结论事实上是很重要。为什么？是有一些定理我 actually 需要这个结论来执行。Okay， 比如说下面这个 L'Hopital's theorem 就是 很其中一个重要的 application。 L'Hopital's theorem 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就是我们微积分的时候考虑不定型的时候 indeterminate form 的时候，也就是说如果你考虑这个极限 f of x 除上 g of x， OK， 所以我考虑这个极限，这个极限当然我的 a 可以让它是属于实数，也可以包括正负无限大这个点。 OK， 事实上我在考虑的 a 是在 extended real line 上面。有些情况是我确定的，如果 both f 和 g 的极限都存在，而且分母的极限不为零，那么这个极限就是分别 f 的极限除上 g 的极限。另外还有一个我也确定的是 f 的极限如果存在，如果 f 趋近于一个假设，这叫 L1 这叫 L2， 所以刚第一个 case 如果 L2 不等于0，那么这个极限存在，这个 limit 就会等于 L1 除上 L2。 第二个是 L2 等于0，可是 L1 不等于0，这种情形我也比较清楚。这个时候呢，大家可以去自己去试试看，它会爆掉。OK， 因为你 take absolute value 之后，大家都是正的。OK， 那么分母呢，它会越来越小，导数当然就越来越大。可是分子呢，分子 L1 当 x 很靠近 a 的时候，它会很靠近 L1， 是一个固定的数。OK， 所以它还是很大。Alright， 好，就第三个情形 ，L1 等于 L2 等于0。OK， 那么这种情形我不知道怎么回事，这是我们所谓的 indeterminate form。 不定式。 OK， 也就是说如果分子和分母的极限同时趋近于零的时候，我是不晓得这个极限到底是什么，存在或不存在，我不晓得。OK， 那么另外还有一种 case 呢是什么？这边当然我在考虑的是 L1 和 L2 都是实数的时候。OK， 那么当然我们现在也可以考虑它的极限是什么。它的极限是在 extended real line 上面的。如果我考虑我的 L1 和 L2 在 extended real line 上面的时候，我还必须要考虑什么？它 L1 和 L2 有可能是无限大的情形，对吧？好，我们可以分几个状况。第一个 L1和 L2 其中一个L1 和 L2 其中一个是实数的情况。 OK， 好，比如说 L1 是实数， L1 是实数的时候，我知道这个会趋近于 L1 是一个实数。可是 L2 呢，有一种情形是 L2 是无限大或负无限大的状况， right？ 所以这种情形我知道它
它的导数，无限大的导数，这个函数就会趋近于零了。这样可以吗？也就是说，我们现在这样看，如果 L1 属于 R，L2 呢是等于正负无限大的状况。这种情形，我想大家不难去证明 ，f of x 除上 g of x， 这要趋近于零。这是我 assume 大家都要会的，这样懂我意思吗 ？OK， 好、哦，我说要会的，就是要会的。第二种情形是 L1 呢是等于无限大或者是负无限大，那么 L2 呢属于 R， 也就是说。分母是趋近于无限大或负无限大的，分子是趋近于某一个固定的实数 ，OK， 不管是什么 ，OK， 这个时候呢，同样的道理 ，f of x 除上 g of x， 它的绝对值一定会趋近于无限大，它也是爆掉的情况，即使是分母是零哦，它导数还是会很大嘛 ，OK， 所以告诉我说。L1 或者 L2 是实数的时候，这都是决定的，都是决定的 ，determined。有一个 case 是没有办法决定的，是什么？L1 and L2 都不属于实数。OK， 就是分母趋近于正负正的无限大或者负的无限大，分子也是这种情形，我是不晓得，这也是一个不定式。OK， 我没有办法决定它的极限是什么。OK， 所以 L'Hopital's rule 是一个非常 powerful 的工具来解决这个不定式的问题。第一个是 L1、L2 都趋近于零，第二个是 L1、L2 都不是实数，就是说都是无限大或负无限大的情形。OK， 所以我们看一下这个叙述，所以他告诉我说。如果我知道的情形是 f and g are real differentiable function in open interval a b, and we know g prime of x does not equal to zero for all x 属于 a b， 这地方当然你注意看哈，它这边的写法 a 小于 b， 可是 a 可以是负无限大 ，b 可以是正无限大，其实 a 也可以是负无限大 ，b 也可以是a 可以是正无限大 ，b 也可以是负无限大。不行 ，OK， 其中一个 ，OK，A 可能是负无限大 ，B 可能是正无限大 ，OK， 好，那么这种情形，他这边希望把它全部写在一起了，所以第一类就是我们讲的 f of x， 它的极限是零 ，g of x 的极限也是零 ，OK， 就是我们这边举的这个 case，this indeterminate form，right， 或者是什么？下面我们讲的。假设 g of x 趋近无限大 ，as x 趋近 a， then 这边会对。他这地方讲的呢更一般，他现在只要什么 g of x 趋近无限大就好了。Then 如果我知道 f prime of x 除上 g prime of x 会趋近 a 的话，那我就可以得到 f of x 除上 g of x 会趋近 a。OK。那么同样，它后面这边又加一句话，事实上 g of x 趋近于负无限大也是可以的。所以事实上，大家应该这样去看这个问题：你为什么要考虑 L'Hopital's rule？ 就是因为我在考虑这样子的极限的时候，考虑 f of x 除上 g of x 这样子的极限的时候，有一些所谓的 indeterminate form。For instance, both L1 and L2 equal to zero, or both L1 and L2is not a real number. That means L1 and L2 can be positive minus infinity,
Also, L2 can be positive and minus infinity. Infinity divided by infinity's case. Okay, we want to solve this kind of problem. Okay, 那么 L'Hopital's rule 大家都已经用得很习惯了，可是请大家一定要切记，它的逻辑是：如果这个存在 ，OK， 那这两种不定型，我可以用 L'Hopital's rule 来决定，也就是 f of x 除上 g of x， 它的极限会是什么 ？f plum of x 除上 g plum of x 的极限。All right， 好，这个证明我只打算证一个 case， 就是这个 case。Alright， 而且我要证的是，A 是属于实数的情形。OK，A 是正负无限大，当然你把它改一下也可以。可是课本上的证明非常恐怖，它要全部决定所有的东西，它要写一个 proof works for all， 所以那个 proof 看起来实在是快昏倒。OK， 所以我不打算在课堂上讲，因为我想半数以上的人会睡着，那么所以课本上的证明，如果有同学有兴趣想要追根究底这个情形怎么证的话，大家可以跟我参考一下，或者我会建议就 forget about that proof， 你就只考虑这种不定式就好了，自己去想那个 proof 应该怎么 go about， 因为你课本上的 proof 他希望去找出一个 proof works for both， 所以他当然那个写起来就看起来非常的我不知道怎么说才好。Anyway， 有兴趣同学读读看就知道了。好，事实上，如果我只考虑，所以我们只考虑这个 case， A 是属于 R，f of x 会趋近于零 ，g of x 也趋近于零的状况，我只考虑这种情形。OK， 事实上有一个习题是更简单的一个 case， 是 f 在 A 有定义 ，B 也有定义。它的值是零，它是连续的那种情形。OK， 那么如果它不连续呢？好，像这一章有一些习题，注意哈，那个 Rudin 它的习题的编排方式，越到后面那个数目越大的通常越难。大家应该有这样子发觉哈，前面几个应该是很容易的。OK， 好，所以有一个想法，事实上直观的想法上面应该是这样，这个函数本身呢，我们先考虑这个 case， 如果它是 continuous and differentiable， 它事实上这个结果应该还蛮自然的。为什么？我们刚刚讲过这个函数的值应该等于它在某一点 A 的值，假设 X 很靠近 A 的点，加上 F prime of A 的值乘上 X 减掉 C， 加上一些误差。OK， 而这个误差有多大？这个误差跟 X 减 A 相比起来要小，要小的很多，对吧？ So 这个 error 呢？减掉 x minus a 之后，这边是 a， 要趋近于零。这是 differentiability 的 whole idea， 最重要就是这个。OK， 好，那么同样的道理 ，g of x 也等于 g of a 加上 g plum of a 乘上 x minus a 加上 error。OK。所以你仔细看一下这个东西，你现在要考虑这两个相除，是不是？而我现在考虑的是一个比较好的 case， 连续的 differentiable 的 case， 这东西根本是零嘛，对吧？因为我考虑的情形是 suppose考虑是这个，我说我们只证这个状况，对吧？
好，如果它又是连续的时候，表示 f of a 也是 0，f of g of a 也是 0， 这就是0嘛，是不是很自然的是这个东西，对不对？这东西当 x 趋近于 a 的时候，这东西当然要趋近于0啊，这东西要趋近于0啊，这东西当然也要趋近于0啊，就是这两个相比啊，所以基本上它是一个很自然 L'Hopital's rule 是一个很自然的东西，也就是说这个函数当它很靠近 a 的时候，它的行为应该像什么？像它的 a 内点的切线，就把它拉直，它应该很像它的切线。OK， 所以从那个角度去看 L'Hopital's theorem 是一个很正常的、非常自然的定理。OK， 那至于证明的部分，我们当然来看一下，尤其如果我没有连续性的假设的时候，这个问题当然比较难，因为你没有这一项。OK， 好。所以我假设 f 和 g 在 a 这个点的极限都存在 ，OK， 都是零。那么，可是我不晓得这个函数在 a 这个点连不连续 ，right？ 可是即使它不连续，这个不连续点应该是一个什么 removable 的 discontinuity，OK？、Okay? 所以了不起，所以我就 extend by defining f of a equal to g of a equal to zero， 我就把原来的定义域，把 a 这个点原来有可能没有定义的情形，把这个点加进去，怎么加？就把它在 a 那个点定成零。Okay, then f and g are continuous at x equal to a. 这样子一来就没有问题，它会在 a 这个点是连续的。当然，你们课本上的写法上面是，它把 a 呢放成是左端点。Okay, 好，所以这样一来，你原来的定义上面 f。和 g 呢，都是从 a、b 这个区间到 R 的，而他这边讲这个极限存在的意思，其实因为他的定义的关系，事实上这边应该只考虑右极限 ，OK？ 可是因为他只能考虑单边，我就用极限来写，所以你事实上要证明极限的时候，你要考虑两边 ，OK？ 你要考虑他在中间，其实都会对。好，所以我知道。f and g 呢，就可以把它 extend 成一个函数，变成是这样。All right, OK， 好。那么现在呢，对于任何一个点属于 a、b， 我知道。你原来的函数呢 ？f 和 g 呢？如果把它限制在 a 到 x 上面，这个 b 区间上面到 R， 那就没有问题了。f 和 g 在这个 b 区间上是连续的，开区间上是可为的 ，OK？ 而且 g plum of x 也都会不等于零 ，for all g plum of t 都会不等于零 ，for all t 属于。AX， 所以我就可以 apply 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 right？ 所以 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 implies f of x 减掉 f of a 应该除上 g of x 减掉 g of a。应该要等于 f plum of c 除上 g plum of c， where c 呢是介于 a 和 x 中间的数，对吧？我现在随便考虑一个，你现在这边是你的 a 嘛，这边是你的 b 嘛，我考虑一个点 x 在这里 ，OK？ 那么我怎么 apply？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 不是 apply 在整个这个区间上，我其实只要看这一块就好了。
Alright, OK. 那么在我们刚刚的 argue, f and g continuous in the closed interval ax, differentiable in the open interval ax, which is the assumption for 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 Alright, 而且 g prime of t would not equal to zero because that's the assumption in the original theorem. By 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 we have this. So for each x,Note, this c will actually depend on x. Okay, it is a function of x. And so you have a c here, such that this equality holds. But however, we know f of a equal to g of a equal to zero. That's what we assign.我们把原来的函数在这一点，它原来是一个 removable singularity. We fix the discontinuity here. We reassign the value of f of a equal to g of a equal to limit, which is the limit, equal to the limit, which is zero. Okay. So this is zero. This is zero. So we get f of x divided by g of x equal to f plum of c divided by g plum of c. Okay. So.Let x goes to a. 当 x 趋近 a 的时候，因为 c 介于 x 和 a 之间，我知道 c 也趋近于 a. Alright. 那么，照我原来的假设，这个极限是存在的。Okay. 因为 limit x 趋近于 a f plum of x.除上 g prime of x equal to capital A， 右手边的极限已经存在了，所以当然左手边的极限也存在，就是 a。所以事实上，这个情形的时候，不管这个函数在 a 这个点有没有定义，或者它定义的值是什么，我都可以重新 redefine 这个 function， 因为它的 discontinuity 是一个 removable 的 discontinuity， so you redefine the function at x equal to a， 你就会得到一个连续的函数，你这样才能 apply mean value theorem。OK， 而且事实上，因为你只 fix 那个 discontinuity 的部分，它不影响到其他的点。OK， 那这个极限也不会变。你在考虑的是极限，你在考虑极限的时候，事实上跟 f 和 g 在 a 那个点的值是没有关系的嘛。OK， 好。So we can have first order derivative, second order derivative, third order derivative, and so on. All right， 好。那么接下来，这是一个很重要的 Lagrange remainder theorem， right？ 那么它主要在讲什么？通常来讲的话，最容易处理的，前面我们在讲说，微分很重要的一个概念是它有一个很好的线性逼近 （linear approximation）， 就是一次多项式的逼近。那当然，它一次多项式的逼近，如果这个函数可为的话，它的误差应该是我们说 of first order， 也就是它的误差跟 x 减 a 相除，它的极限还是会趋近于零，也就是说它跟 x 减 a 比起来还是要小。可是事实上，可能这个时候我们这样子比还不够 ，OK？ 那么当然大家可以想一下，那个直线有很多函数，它 far from 直线，对不对？那么我是不是可以有更好的逼近？而且由 first order derivative 的逼近方式来说的话，你会晓得它那个逼近要好，这条线一定要跟着点跑 ，OK， 一定要跟着点来动 ，OK。那么当然，我如果想
Eventually, 在比如说这个函数它是 continuous on a closed interval, 我想要找一个多项式，一个多项式。OK, 当然直线不可能，我们就找多项式去逼近它的话，那这多项式应该是什么样子？那它的误差是多少？记得 approximation, 我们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是讨论 approximation。When you talk about approximation, you have to talk about the error. OK, all right. 那我们应该这样去看这个问题。假设我有一个多项式 ，say I have a polynomial。我们先考虑比较简单的，好不好？考虑一个三次的就好了。Alright. 那么我想要问一下，这个多项式大家当然知道嘛，中学的时候都学过嘛，哈。If you give four conditions on this polynomial, you can determine an A, B, C, and D because there's only four variables here, right? So, 如果 if f of 0, f plum of 0, f double plum of 0, f triple plum of 0 are given,Can we determine f of x? 应该是可以，对吧？你会怎么做？微分嘛，对吧 ？So f of 0 given, then you know b should equal to f of 0.Right, you get d equal to f of 0. Okay. Okay, and then when you're taking the derivative on both sides, you get f plum of x equal to what? 3ax squared plus 2bx plus c. So when you plug in 0, you get what? C equal to f plum of 0.Then you're taking the derivative again. You will get what? 3 times 2 times a times x plus 2 times 1 times b. And then when you plug in 0, 把零放进去的时候，你会得到什么？三乘二乘 a 会等于 ，sorry, no. You get 2 times 1 times b equal to f double plum of 0. Right? So that means b equal to f double plum of 0 divided by 2 factorial. Okay? And then when you're taking the derivative again, you will get f triple plum of x equal to 3 times 2 times 1.Times a which is a constant right so of course of triple plum of 0 should equal to 3 times 2 times 1 times a so a equal to triple plum of 0 divided by 3 factorial okay soFor a polynomial, the derivatives at zero will determine this polynomial. Okay, 这个东西大家注意看哦。事实上，我们刚刚讲，我所有的 information 都只给在零那个点哦。这样懂我意思？你多项式是一个 define 在实数上的函数，可是我现在给了四个条件。这四个条件都只跟零有关系哦。It's pretty amazing. 就是说零这一个点它的函数值一阶二阶三阶的微分就决定了这个多项式哦。OK, 它怎么决定它告诉你的很清楚。OK? 常数项 d equal to f of 0, f double plum
b equal to f double plumb of 0 divided by 2 factorial. Here. C equal to f plumb of 0. Of course, you can think of divided by 1 factorial. And so on. 所以我们可以做同样的计算。如果我们有一个 polynomial, 安 x to the nth power plus an minus 1 times x to the n minus 1 a1x plus a0. 没有问题吧？好 ，OK， 这多项是同样的，也是可以由这个函数在零点的值和其他的微分值所决定。事实上，同样的计算 ，the same computation will tell you that this will be the nth derivative of f evaluated at 0 divided by n factorial times x to the nth power plus f to the n minus 1 derivative divided by n minus 1 factorial.times x to the n minus 1. Okay. All right. 所以这是 polynomial 的行为。Polynomial 的行为告诉你说，这个 polynomial 只要你给了零点的函数值和它的微分值，它就完全决定了，而且它决定的方式，你就可以把它写出来，就是这个样子。OK， 那我当然想要问，如果一个函数它不是 polynomial， 我是不是可以用 quote and quote polynomial 去逼近 ？OK， 那么一个很直觉的 polynomial 是谁？是所谓的 Taylor polynomial。我写在这里哈，这个大家在微积分的时候somehow都看过哈，我会建议大家不急着抄，可是稍微把这个东西想一下，因为你们之前都看过 ，OK， 微积分的书上啊，其实都搞不好讲的比这边还要多，可是这部分的东西，我想大家在微积分的时候，其实对大家其实有一些困难，我不知道大家想的清楚不清楚。如果假设F is n times differentiable. 假设它的 n 次微分存在 ，OK, n 次可微 ，at say x equal to a. OK, 这个地方当然，我刚刚做的情形是对零点展开。你当然也可以对其他的点展开 ，OK. 那么你只是要把这个多项式重新写一写而已。这是很有趣的，你们这个东西显然中学的时候都做过，你就是用长除法一直除，有没有 ？OK， 你就可以把它用在 A 那个点展开。好，假设这个函数是 n 次可微，在 x 等于 a 这个点，我的想法是找一个多项式来逼近它，而且我希望它好。那这个多项式，照我从这边的经验，从多项式函数的经验来讲，一个好的选择应该是所谓的 nth Taylor polynomial。换句话说是什么？我假设叫它 Tn of x。在 A 点，所以我就要在 A 点展开。OK， 就是这边的东西，我只是把它这边是对零点展开，你要把它写成 sum 的样子，就是在零点的微分值除上 k factorial 乘上 x 的 k 次方 k 从零到 n。OK， 大家可以比较一下，这边只是对 a 点做展开。OK， 所以我的想法是，如果我用一个假设它是 n 次可微，
我当然就可以写出它的 n 阶 Taylor 多项式。那么我的问题是，我如果用它的 n 阶 Taylor 多项式去逼近我的函数的时候，它到底有多好？它到底有多好？它的误差是多大？所以在这个地方 ，Taylor Lagrange Remainder Theorem 它告诉我什么？好，假设这个函数呢是 n 次可为 ，OK，f to the nth derivative exists for every x in a b， 而且它的 n 阶一 n 减一次的微分是连续的 ，OK， 它是 n 次可为，它的 n 减一阶的函数是连续的，就跟前面的 mean value theorem 的这个假设很像，只是现在会 extend 到 higher order 的 derivative。那么，你考虑它的 n 减一次的泰勒多项式，这个多项式，这是一个多项式 ，OK， 去逼近你的函数的时候，你的函数值跟你的这个多项式在这个贝塔这个点的取值的差是多少？是这个，这个是你的误差。OK， 这误差长什么样子？跟原来的多项式这边的一般项也很像，可是这边注意，它会在某一个 c 的取值，然后除上什么 n 阶，然后乘上贝塔减掉阿尔法的 n 次方。所以告诉你说，当你的次数，我们仔细固定一，仔细看一下，如果贝塔是固定的，很显然，你的次数越高的时候，这个看起来应该会越好。OK， 因为这边是固定的，所以你就考虑某一个gamma 的 n 次方除上 n 阶乘，这个东西要趋近于零的。OK， 这地方大家要注意一下哦。如果 gamma 是一个固定的实数 ，OK， 除上 n 阶乘 ，n 趋近无限大，这会趋近于零哦，不难想象吧？你就把它通通乘开嘛，上面每一个都是 gamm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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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amma， 下面是1234567891到 m 嘛，后面很大啊，后面 n 一定会大、啊、，OK， 证明它等于零的方式有很多个，哦，大家可以想想，所以告诉我说，如果我固定 beta， 你看一下这个误差这边，好、哦，如果这边是假设我们先看，假设这边是有界的或者什么。这个对这一块是趋近于零的，好，固定贝塔这一块是趋近于零的，那表示 n 越大的时候，事实上大家也可以比较一下，这 n 越大的时候，这个越小。OK， 所以 somehow 你可以感觉到哈，这个东西应该是次数越高会越好。当然，如果你固定次数，这有两个选择哦，你现在注意看。你如果固定次数的时候，越靠近阿尔法的点越好。所以有两个方向度，你大家去看一下。好，我们在证明这个 mean value theorem 之前，我们先看一下这个 worksheet。我不知道怎么把这个，他不理我。好，这个是我已经放在后面看得到吗？可以哈。这我已经放在一三上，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哈。这边我考虑的 sin of x， 我做了它的六次的泰勒多项式。大家都知道 sin of x 它无限多次可为，怎么为就是 sin cosine 了不起正负号就是了。OK， 这是它的 Taylor 多项式。它的 Taylor 多项式从这个地方大家可以看一下它怎么去逼近它。OK， 这是 sin。这边呢，这是六次多项式逼近的情况。OK， 那么我们下面这个图，事实上我算到八次。OK， 好，这个是绿色是八次的情形，看到没有？这个蓝色的是六次的。OK， 它的七次和八次其实是一样的，为什么？因为它是奇函数。OK， 它不会出现偶次项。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八次显然比七次要好，对吧？好，那么这个东西当然这是零次的，然后你要考虑的是一次的、两次的，
这边我画了到底多少次，我已经忘掉了。n equal to， 哦，我画了20次。好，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啊妈呀，你会发觉它这个重点是你当你的次数越来越高的时候，毕竟好的点越来越宽哦。就跟大家仔细想一下，为什么我让大家看这个图的原因是让大家跟刚刚我们讲的 Taylor Remainders Theorem 做连结。好，我们在我要大家看到的是这个，你有两个向度可以考虑，一个是固定点 B， 次数越高的时候当然越好。 OK， 从刚刚这边可以看到，你可以在这边随便选一个点。好好，这里呢，好极了， 我应该学一下怎么玩这个东西。你看到，大家可以看啊，同样一个点在这里，次数越高的时候，它其实是越近的。或者我们拉到上面这个东西来看，对吧？你同样的这边的这个点 ，OK， 或者我们看这个点就好了。蓝色的是六次，绿色的是八次的，八次的显然要更靠近函数值。红色的是 sin 的函数的图形 ，OK。可是如果我点不固定，我如果是固定什么，我如果是固定次数，比如说我只看这个蓝色的图形的话，很显然从这地方看起来超过负二，哈，这边是负四以外，这些都是很烂啊，看到没有，误差都蛮大的。好的是大概是这一块，就是越靠近展开的那个点其实是越好的 ，OK。那么当然，后面我画了 e to the x， 大家也可以看一下 e to the x 的情形跟刚刚也很像，这是五次的。然后这边我们可以看一下 ，OK， 这个东西我们后面还会再看。这地方哈，大家仔细看一下，右手边这边看起来很清楚，看到没？它就是越来越贴近这个函数。可是左手边大家如果仔细看的话，哈。它会 oscillate， 为什么会这样？大家可以想一下哦，因为接下来如果我们在谈到 Taylor series 的时候 ，that would make difference。OK， this is a Taylor series for ln x， 可是当然 ln x 在零点没有，它没有意义嘛，它没有办，它没有定义，所以你在这边通常我们做展开是在 x 等于一那个点。我们当然可以看一下这个状况。OK， 好。这个看起来它的速度就比较慢了，仔细看一下，这还有一些速度的问题哦。看到没有？这个很快，这个毕竟很快啊。然后这个速度看起来，我如果我记得没错，我应该都是画差不多十或二十。OK， 你们如果要改的话，当然就可以把这 n 的部分改一下，看继续画。OK， 好，这就要看你的电脑多好，它有时候会挂掉，因为计算量还蛮大的。OK， 那这个地方大家注意看一下，就是说事实上我当然也可以考虑在其他点做展开，它就跟点有关系了。好，这个，然后我也画了 tangent 之类的。那这个图，好，这边居然没有出来，好极了。OK， 这些图大家可以自己稍微就参考一下就是。所以在这个地方我希望大家要做两件事。Taylor Remainder Theorem 它的 proof 其实不难，它就是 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 的一个 application。可是这个 Lagrange Remainder Theorem 到底告诉你什么，这个很重要。OK，这个东西是重要的 ，OK， 他告诉你说他的误差是这个，这个误差什么意思？好，我们也可以从另外一个角度去看。如果一个比较好的情形是，如果它不只是 n 减一次的微分是可微的，它的 n 次可微也是，假设它的 nth derivative 也是连续的 ，OK， 就是说 the nth derivative if the nth derivative of f is continuous， 那么 of course。如果它是连续在一个
close and bounded 在 AB 上面，那我知道连续函数在 compact set 上面会有最大值和最小值，那么这边就会是 bounded 哦，这一块会是 bounded 哦。All right， 那么好，这个是 bounded， 我们刚刚讲这个会趋近于零，就表示什么？你可以考虑，如果这个函数是无限多次可为，譬如说 sin of x e to the x， 或者是 ln x 这一类的函数，如果它是无限多次可为，那么你当然就可以考虑一直增加这个多项式的次数。我们刚刚不是看到了吗？次数增加的时候，它逼近越来越好。我可以不断去增加这个次数。你让次数增加的时候，你就会有所谓的 Taylor series，